浩廷，好久不见，我回来了。我们要让爸爸知道，亲情是一辈子都不能忘的事。珍珍，你真是我的好妻子，多亏有你。我希望杨珍珍能早日消失在我的视线里，我跟浩天还有小安安能早一天一家团圆。纽扣？奶奶手里怎么会有纽扣呢？我不是爸的女儿，我是抱来的，我根本不姓夏。对我忽冷忽热，还说到忧愁，是我不懂，我欠你的太多，都怪自己太过，让你处于放纵。爱情始终有爱与被爱的不同，恨自己太过，把你看得太重，瞬间又想过放手的念头。心软弱。